想要一個人聽海風，想要一個人看晚空，帶着那份悸動逃離博取，還有絕美島嶼和自己約定說好，從不亂套，全可做到最高。躲進雨水都凝重，每步踩着細膩樂句稍音符有幾個琴譜，等到那一天再數，苦練那半段合奏曲終將聽得到。旋轉的燈光誰會在旁壓軸送出當初我最愛的歌是你嗎？如飛天星火隨心不閃躲，載住昨日你夢碎片衝破險阻，還多的軌跡是遙遠星地，乘着音階觀光夢裏早已學會飛，一點點堆積沿街的風景，努力去創造幻想中的仙境，太美來吧送給